谢谢几位勇士相救，还帮我家旅友成长了不少。别客气了，举手之劳。对了，这位虫勇士，请问你是哪个族派的？我们刘海族是一脉单传，好像没有别的族派啊。我也不知道，我是有一对人类夫妻养大的，所以以前我一直以为自己是人类，养父母很疼我，直到后来他们的小孩吃醋，常和他们吵架，我不忍心看他们为难，就离家出走了。请问你背上是不是有一对金翅膀？有，他有。你怎么会知道？瑞欧其实有个孪生哥哥，他的背上就有金翅膀。什么？那时候瑞欧刚出生，我们看到他有金翅膀，很惊讶，也很开心。然后紧接着发现皇后生的是双胞胎，我们就过去帮忙。没想到魔族的人竟然趁这时候抢走了利欧。难道我小时候常做的梦跟这有关？难道刘海虫是利欧，是王子？你们要不要滴血认亲啊？融合了，哥哥，心情好复杂。对了，金翅膀代表什么啊？相传有金翅膀的虫虫是虫族战神。虫族战神？还有在金翅膀启发后，可以感应到上一代虫族战神的记忆。是吗？我来感应看看。靠，祖先好帅，还跟莎拉并肩作战过。天哪，竟然还暗恋莎拉，难怪我看到莎拉有种说不出的感觉。你脸好红哦，是感应到什么色色的事吗？才没有，我有感应到祖先跟魔族战斗的场面。那就对了，虫族战神就是为了保护世界而生。魔族将士金翅膀线很合理。哥哥，你跟我们回去一起治理王国吧。现在不行，我要先陪我的朋友们一起去完成我们的旅程。哥哥，利欧，让利欧去吧，他身上一定有特殊的使命。好吧，我忙完就会去找你们的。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辛苦你了，我的孩子。别紧了啦，哥弟。